此时魏婴已经喝完了半碗酒，蓝湛的茶只喝了一口。魏婴留意到了，就问：怎么，不合口味？喝不惯？蓝湛诚实回答。魏婴点点头，说：也是，你喝惯了云深不知处精心烹制的好茶，应该喝不惯这些寻常粗制的茶。蓝湛一时不知该答是还是不是，他确实没有太多缺衣少食的经验。魏婴笑了笑，又说：我没说你这样不好，你纠结什么呢？姑苏蓝氏是一等一的先府名家，家规森严，礼仪周全，你又是蓝二公子，本就养尊处优，精通茶道，喝不惯粗茶是正常的。那你呢？我不一样啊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从前别人总爱笑话我是家仆之子，没有受过完整的安婚礼。虽然江叔叔待我很好，我也确实过过一段养尊处优的日子。但是后来，你知道的，我在乱葬岗上只能睡山洞啃萝卜土豆，对吃食向来不挑。蓝湛抿唇不语。魏婴撩起他的抹额尾端在手中把玩，笑道：后来在云深不知处长大，虽然你处处优待我，但是蓝氏的药膳草汤确实不大好吃，而且我又不爱喝茶，你让我喝我也喝不出好坏来。蓝湛摇头说：你能？魏婴还是笑：可能吧，但我还是更爱喝酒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只是小酌，绝不酗酒。就在这时，魏婴瞄到柳七娘挎着竹篮子从街那头向酒馆这边慢慢走来，立刻放开了抹额。蓝湛回头也看见了柳七娘。柳七娘一入店内，见到临窗而坐的魏婴和蓝湛二人，明显一愣。魏婴展颜一笑，朝他举起酒杯：柳老板，来喝一杯。柳七娘反应极快，也换上一副笑脸，向他俩的位置走去。好呀。柳七娘落座后，魏婴把自己的酒杯倒满后推给他：喝吧。蓝湛已经挪到魏婴旁边坐下了。柳七娘把魏婴的酒杯推回去，说：我不喝别人喝过的酒杯。魏婴就把手中的酒坛推过去：这个我没碰过，总可以了吧？柳七娘盯着酒坛沉默不语。怎么？怕我下毒？这可是你们店里的招牌竹叶青，蓝湛作证，我可没下毒。魏婴说着，状似随意地瞄了一眼他的竹篮，又说：听小二说你去庙里上香了，又是去给你弟弟祈福。柳七娘点头：真巧，我今天也去庙里了，本是去查一个女鬼的。对了，你知道李员外家闹鬼的事吗？我查的就是那个女鬼，但是没想到她的长明灯跟你的弟的长明灯恰好挨在一起。你认识她吗？柳七娘抬起头直视魏婴，说：跟我弟的长明灯挨在一起的有好几个人，我不知道你说的是哪一个。魏婴收了笑：杜如云。哦，认识。小时候他跟我弟一起玩过家家。那李泽宏呢？也认识。柳七娘倒是不隐瞒，他是我弟小时候的玩伴，有段时间玩得挺好，后来就没来往了。那你知道李泽宏是怎么溺死的吗？柳七娘摇头。杜如云又是如何坠崖的？你这话问得很奇怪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魏婴又笑：也是，是我唐突了。我自罚3杯，你随意。在魏婴喝酒的同时，蓝湛起身去问小二要了一个新的酒杯，放在柳七娘面前。柳七娘犹豫片刻，还是往酒杯里倒了半杯酒，然后抿了一小口酒。魏婴却一口气连喝了3杯酒，说：我从前修鬼道时，闲来无聊，专门研究过妖魔鬼怪，知道世间之事并无定法，有的妖魔生来恶毒，普通人一见便知，有的妖魔却喜欢披着人皮演戏，叫人防不胜防，有的鬼怪靠吸人精气为生，有的鬼怪却要人的生魂。不知你是哪一种啊？哐当一声，柳七娘手中的酒杯从手中滑落，掉在了桌面上。慌什么？我还没问你庙里供奉的那些长明灯的事呢。魏婴捡起酒杯，扶正放好。我的确没在酒里下毒，
只是加了一点符水，普通人喝了没事，妖魔鬼怪却不行，只要沾了一滴，1刻钟之后就会现原形。所以就算眼下你不说，等一下我也会亲眼看到的。柳七娘想逃，可是全身虚软无力，站都站不起来。魏婴继续说道：哦，忘了说了，蓝湛怕你逃跑，在给你的酒杯上施了法，一碰就泄力。同时，蓝湛已经在3人周围设好了结界，酒馆里其他人看不出异常来，也不会知道这里究竟发生了什么。柳七娘双手抱头，面露痛苦之色：我没有害过人，你们别逼我。你说没有害过人，我便要相信吗？魏婴冷笑一声，趁机施法，进入他的记忆，与他共情了。魏婴最先看见的是一道微弱的烛光，而后才看见一个空荡荡的落满灰尘的山神庙。那烛光摇曳在破旧的山神像前的一个小小的烛台之上，似乎随时都有可能被山风吹灭。然后魏婴听见咯吱一声，破烂不堪却依然禁闭的庙门被推开了。一个13、14岁的少女走过来，双手笼着烛光取暖。魏婴觉得这个女孩有点眼熟，但一时想不起来。少女对着烛光喃喃自语：要是对着你能许愿就好了，小弟生病了，我需要钱，才能带他去看大夫。烛火轻轻晃动，似乎在回应他。忽然一阵动荡，然后魏婴就看见了一座熟悉的茅屋。茅屋里，那个少女正给躺在床上的少年喂药。魏婴这才明白，这个少女就是年少时的柳七娘，而躺在床上不停咳嗽的少年，就是当初那具白骨，他的弟弟柳九郎。茅屋里唯一一张桌上放着之前山神庙里的那座烛台，烛光依旧微弱，但看上去没那么容易被吹灭了。柳九郎喝了药，不久就睡着了。而年少的柳七娘放下药碗，挽起左手衣袖，露出一截银白的手腕，右手握着一把小匕首，给自己放了血。令魏婴惊讶的是，柳七娘割腕放的血不是滴在空碗里，而是滴在那座烛台上。受了鲜血滋润的烛火非但没有熄灭，反而越来越亮，甚至冒出了红色的灵光。然后他听见他说：烛火啊烛火，让我弟弟快点好起来吧，你要多少血我都愿意给你。烛火无风自动，然后视野一换，魏婴看到了2个蹲在草丛里等兔子的少年，其中一个是柳九郎，另一个正是李泽宏。少年人嗓音清脆，魏婴听见柳九郎低声问李泽宏：杜家妹妹今天怎么没跟你一起来？她呀，又被她阿娘拉去学绣花了。绣花有什么好玩的，不如掏兔子窝。那你怎么不叫她一起来？我爬上她家墙头问过了，她想来的，但是我进不去，她出不来。好吧。嘘，小声一点，洞里的兔子马上就要出来了。柳九郎压低了声又问：留一只小兔子给他吗？他喜欢白色的。可惜兔子跑得快，等2个一无所获的少年灰头土脸一转身，就看见了沉着脸的柳七娘。柳九郎喊了一声阿姐，你大病初愈，出来吹风做什么？还想再病一场吗？李泽宏说：柳姐姐，是我非要拉她出来陪我一起捉兔子的，你别怪她。捉兔子？兔子呢？我看你们2个才是兔崽子。柳七娘骂道：你好一个少爷，不去学堂好好读书，成天来找我家九郎玩算什么？像话吗？李泽宏被劈头盖脸训了一顿，再也不敢反驳。最后，柳九郎被柳七娘拉走了，李泽宏落寞地往家走，半路碰到了偷溜出来的杜如云。只有8岁智商的杜如云一脸天真地问他：哥哥，兔子呢？李泽宏摇头，今天没捉到。那明天能捉到吗？不知道。哦，别撅嘴不高兴了，我带你去街上买一只兔子吧。好，要白色的，像雪一样白的。行，听你的。